他比我大几岁，刚认识他的时候觉得他特别的成熟稳重，后来我们就到一起了。我是真的很爱他，虽然他家里面一直很反对，但我们还是坚持在一起了。为了让他家里人放心，我们连房子都买好了。他现在生意越来越好了，但是他对我完全不一样了，他总是和我吵架。他现在突然说要分手，还说要把房子给卖了，我真的搞不懂他什么意思，到底是为了钱还是怎么回事？爱情还是因为房子？这一对究竟因为什么呢？掌声请出他们，掌声有请。男嘉宾小袁30岁，来自湖南，是一名饭店经理；女嘉宾小周23岁，同样来自湖南无业。来，有请两位。愿意在这个节目现场公开箱子里的秘密吗？愿意。愿意。认识几年了3、4年了。怎么认识的呢？那时候在大学校友会，我去参加，然后我跟我朋友走散了啊。当时遇到他，我当时觉得，我就问了他一下，让他带我去，挺热情的，他也留了个电话，然后经常一起就联系嘛，就吃饭什么的，出去，反正那时候还挺甜蜜的，在一起就追到他了。后来学长是吧？对。小片里面说，后来生意好了，关系就疏远了，是你说的吧？啊，对。那就说也患难过，是吧？是的，刚开始觉得他没有钱没关系，但是对我好就可以了。那个时候我觉得他成熟稳重嘛，就跟他在一起了。大一的时候在一起的。现在发生什么问题了？我不是买了套房子嘛，然后写到他的名下了，现在他突然说要卖房子了，我就搞不懂了。当初买这个房子的时候，我觉得他挺单纯的，然后写在他的名下，现在他说要卖，我不知道他到底是什么意思。钱是你出的是吧？是的。写在女生的名下，是你主动的还是他要求的？当初他爸妈挺反对我们在一起的，我为了让他父母一个安心吧，加上我老家也出了点事儿，然后就是说近2、3年不能结婚，我是长孙嘛，怕他家里面人误会我是玩爱情游戏，所以就买个房子让他家人安心，然后写在他名下。买房是表忠心的，表示诚意。父母为什么看不上他呢？他第一次到我家来的时候，约好是6点多吃饭，然后结果他8、9点才过来。我爸妈当时很生气，他而且喝醉酒了，满口胡话。第一次见父母都这样，所以就很有意见。哎，怎么第一次登门你就敢喝酒去了呢？那是特殊情况，我跟他爸妈解释，饭店里面一个兄弟过来嘛，然后非拖着不让走，我没办法，就速战速决，跟他喝了1、2杯白酒就完事，就他那里去嘛，确实有点不对。你后来又有一次也是这样子，我生日的时候说好6点钟回来，然后他9、10点钟才回来。当时我打电话给他，听到那边很吵，是一个女的接的电话。回来的时候他是醉了的，身上还有香水味，还有唇印。我当时心里特别委屈，我觉得你还好意思说那一次？我生日的时候，那次我一回来你就一大蛋糕摔我身上，饭菜全扒拉地上。你当时直接对我甩了一个耳光，你记得吗？我不被你气的吗？我当时回来跟你解释，你直接就什么都不听，就一蛋糕摔我身上。说说香水味和唇印，再说蛋糕，好吧？那娱乐场所不总会有点那个味道吗？很正常，我觉得。是娱乐场所。但是他就不理解，他总是因为这种事跟我吵。当时你打他了是吧？那次是被逼急了，我也是，我回来不是跟他解释一下嘛，他生日嘛。回来我肯定跟他说嘛，还没说，他直接就那样，我就也激动了。那你要不然现在解释一下？那是我错。我们不激怒你，你给我们解释一下。他过生日你干嘛去了？就跟朋友一起出去了一下，也是没办法拒绝，所以才去的。没玩多久就回来了，是有点耽误，但是你的生活里还经常有一些不能拒绝的事儿，是吧？不是，做生意经常有这各种应酬。他是唯一一次动手就是那次，上一次旅游准备去机场了，酒店什么都订好了，然后他突然告诉我他不去了，然后我当时就问他为什么，然后他拿着钱砸我桌子上，他说你自己去吧，你和朋友去吧。我当时特别没面子。太无理取闹了，我那天好不容易接了个满月宴的单，那不然怎么办？我不做生意怎么办？你这太无理取闹，我去不了嘛，我自己我就已经没有面子了。他又急，我不就给钱给他，我说你带你闺蜜一起去算了，别浪费啊，这都很正常的事情，好不好？上一次我去店里面找他，然后走到店里的时候，然后服务员我就问在哪，他就支支吾吾的给我使了个眼色，我就进去，他和一女的在那里吃饭。好亲密的，我当时我整个人就火起来了。别人一个公司里面聚会跟我在聊。我们1个多月前的时候，我从家里走了，当时我就跟他吵架走了以后，其实我没走，我就在楼底下等他来追我，结果他没来追我。然后第2天早上我就去收拾东西，我准备回自己家，他也没说要留我。当时我跟他发了条短信，我说分手吧，他也不回我。然后那段时间我经常在他的微信里面
看到他好像每天都过得挺开心的，我也觉得他就默认了，那默认了我也觉得分手了，所以我现在想把房子卖了，我也不想留着这么个地，让自己伤心吧。房子卖了就卖了呗，不是在你名下吗？不能这样子啊！我没你不能说对我变就变，不变就不变，对吧？那只是我们俩在吵架而已。我问你一下啊，让你冷静一下，你卖房子，你是舍不得他走，还是舍不得那套房子？怎么说？反正这事就不合理嘛，哪有？再说我没分手，他就卖房子，那是用来结婚用的。好，你现在跟他提出分手，对吧？咱们分2件事儿，房子的事儿在意，咱先把分手的事儿说清楚。你是分手吧？我选择分手。分手吗？他现在这样子，我真的有点我本来做生意也压力也大啊，然后有时候回来他就跟我吵，有点烦他，知道吧？但是有点烦他啊。那分还是不分呢？总之我已经是决定分手了。反正我觉得这卖房子是有点过分。不说房子，说你分不分手？先不分吧。先不分，是为什么呢？房子还是他，还是两者都有？我觉得他可能也是脑子发热吧。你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我想我就是问他这事到底怎么回事？什么事儿是怎么回事？这卖房子是跟分手？卖房子跟分手其实是2回事儿。我觉得我自己觉得，你看我说的道理对不对？这房子是在谁名下？他名下。对呀，他想把房子卖了就卖了，房子的事儿就别想了。我今天是为这事来的，但是你想分手不想分手？也不是很想分手，不想分手。我希望他还是能够。那你觉得你在哪儿做的不好呢？一个女人就这么被你伤了心了？这不是伤他心，这是很多正常的事情。男人做生意在外面晚上肯定有应酬，什么香水那都是正常的不？他就喜欢纠结那些小事，他因为没工作，没有工作的话，每天在家就胡思乱想，就老折腾我，是吧？那他去你店里给你帮工行吗？我也是怕他累嘛，本来在我店里上班，然后让他，你又怕他累。放回家里你就说整事儿，你给他找点事儿吗？那找工作是必须的，反正我现在觉得到你饭店里就行了呗。那不，哎，那多好啊！不，有啥不好的是吧，姑娘？真不好。为什么呀？这个店我现在跟人家合伙，就是说股东之间有些东西不好说吧，知道吧？好了，该问的已经问得很清楚了，应该怎么办呢？听听老师们的意见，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觉得对面的这个弟弟啊，我在你身上看到了这几个词：一，掉到钱眼里面，就认钱，所有的事情，包括爱情、家庭，甚至孩子，都不如钱重要。觉得自己有了钱就可以拥有一切，曾经的美好都抵不过一个钱字的诱惑。第二个特点，以应酬为名，纵情声色，花天酒地。你刚才说的那些细节，这应酬吗？很正常啊，有酒气，有唇印，那是你觉得正常，我不觉得正常。第三点，在觉得自己已经有了钱，可以纵情声色的同时，还想要背后有人默默付出，没有人应该为你买单的，你明白吗？你自己可以去荒唐的过日子，但凭什么家里还有一个人等你回来呢？凭什么有人在听你说的根本就不可信的谎话还必须相信呢？凭什么有一个女人必须等你在外面玩够了回家了还给你一张笑脸，将来还为你生孩子呢？凭什么呢？你才30岁。如果我说的话有一点点道理的话，你自己扪心自问一下，愿意不愿意继续沿着这条路走下去，成为一个想要爱情也要不到的庸俗的男人，是一件非常可悲的事情。你还来得及回头。觉得你到这儿来不是那个爱情保卫战，你是来想保卫你那套房子。你根本没有说你怎样的对你这个女朋友的这种爱，这种情怀，包括对她的家人，你都非常的不负责任。其实你才30岁，很年轻啊，你完全的像刚才马老师说的，完全掉到那钱眼里边去了。怎么可能让他什么滚出去啊，什么甩大耳光啊？他就把蛋糕砸你脸上，你也不应该这样去甩一个大耳光，凭什么甩人家啊？我相信这么大爸妈都不舍得甩他一下，你要去甩他，而且这个女人是你说你爱她的人，太不应该了。而且刚才那个主持人老师一直在问你，说你到这儿是为了爱情还是为了房子？你黏黏糊糊的，其实你就是为了房子。你要是大大方方说出来，我就是为了房子，我还有点佩服你，都这话都不敢说。你要是真的爱他，
保卫你的爱情，你拿出实际行动来，争取做一个更优秀的人。都在说男孩的确有很大的问题。我倒想问女孩一句话：为什么要卖房子？我觉得当初我看上他的时候，他真的一无所有，我也愿意跟他在一起，所以我真的没有为过他的钱。房子也是因为有那么多特殊原因才写在我的名下。什么特殊原因呢？本身我们现在住在一起有一套了，然后如果第二套再买的话，如果写在我的名下就便宜一些。其实今天你们走在这儿，我个人感觉没有任何一个人想挽回这段爱情，说白了可能就是让大家评评理。所以女孩呢，你有瑕疵的这件事情是，因为你知道他给你一定不是说100%因为爱你给你的，不是，因为有你们的共同利益在那儿，因为我们今后可以在一起，那你用你的名字买房是便宜的。男孩不多说什么了，你所有的这些态度，你的细节都表明你们之间已经没有那么多爱了。甭管是因为你事业忙，但忙仅仅是借口而已。再忙，第一次见他父母，我相信那朋友也不会不懂事儿。旅游临时有事儿没问题，不要那种态度，用钱去砸，而且完全可以有很多的变通的方式。你们先去，我后到，对不对？种种的细节表明你们俩之间的爱已经没有之前那么牢固了，所以分就分了，不需要去挽留了。而且，真为了那个房子挽留，还说先不分吧，都底气不足，虚情假意，何必呢？我倒是担心你卖这个房子不是为了落一实惠，而是想通过卖房子的行为来引起他的注意，那就是更大的悲哀。你跟他从他家里搬出去1个多月，他没有回头来找你，依然我行我素地干着自己的事情。等到他突然之间接到卖房子的电话，这才回头找你。所以我特别害怕你卖房子是为了引起他的注意，为了挽回这段感情，那就是更大的悲哀。其实男生心里在想，房子还在，人没了，我是可以接受的。人在，房子没了，我是不可以接受的。但是现在人快没了，房子也快没了，你就更不可以接受。你最大的问题和你最大的问题就在于把他和那套房子几乎画上了等号。可以这样说，在你的心目当中，他跟那套房子差不多，是一个没有生命的物件，摆在那儿，搁在那儿，让家看上去还像个样子。外面一套钢筋水泥房子，家里边有一个女的在那儿等着，这像一个家的样子。他们没有生命，他们没有感受，我没有必要去问你高兴或不高兴，我可以拿钱砸你。我有没有必要问你在家里这些年的等待开心不开心？我说我要顾生意，我就可以不搭理你，我可以不在乎你父母的感受。你跟那个房子几乎是等价，我想回我就回，我想走我就走。为什么我还要打着一个旗号？我不容易啊！没有我房子有这么大吗？没有我你能在家闲着吗？但其实你除了挣了那2个钱之外，你基本上啥也没干。而你最大的问题也在于，他把你当那套房子一样，你自己也甘愿的把自己当成那套房子。就像当初你的父母反对，从第一次他到你家去，不重视第一次这样的见面一样，你的父母已然看透了他。但是为了你，居然接受了这么一个丧权辱国的条约。买一套房子在那儿，就代表我是爱着你的，我会跟你结婚。从那一刻起，你们的悲剧几乎已经注定了。父母是被他这套房子给堵住了嘴啊！我相信当你父母说这个小子不靠谱的时候，你无数次的用这套房子来辩解，说谁说他不爱我？你看房子都买了吧，他就是爱我的。你知道说这句话的时候多悲哀吗？你几乎把自己等同了那几平方米。有几个人会拿钱砸自己心爱的人吗？挣钱那么重要吗？这前2天不有一个明星就是因为事业忙吗？说我错了，离婚。没有办法，因为事业忙，我们造成2个不同的圈子。马上下面就有网友跟帖，比你忙的明星大腕多了去了，人家怎么没见着离婚呢？虽然婚姻不是单方面的错，是双方面的错，但是为了所谓的一时的春风得意和事业上的顺利，把10几年的感情都淡漠了，这不是忘本是什么吗？我们天天出来奋斗，
是为了什么，哥们儿？别看着我啊！生活啊，是为了生活呀。是啊但这结果呢？你现在有生活吗？你现在房子也快没了，人也快没了，情感也没现在了。真是这个是这现在我的生意正好走上稳步。不管你生意走上轨道不轨道，我只想说我是准备那句话：再大一点的结婚了，再过1、2年。不要再过1、2年，就这会儿感情已经没了，你结什么婚？这只是他的不理解，好不好？他的不理解要怎么理解你？他不用每一次都无理取闹，他有的事情可以理解，有的事情可以理解。怎么无理取闹？比如你说一件事我有时候回来听听。晚了，比如有时候回来晚一点啊，晚一点啊，晚到什么时候？1、2点、2、3点嘛。1、2点、2、3点，你提前跟他说了吗？有时候说，有时候没说。你为什么不说呢？我们每天都汇报嘛，不可能每次汇报。当然要每天都汇报啊。有时候没做得赢呢，有时候没忙有什么做不赢过来。的？你有我们忙吗？有的朋友一叫就出去了，喝了酒。你的朋友居然你第一次见丈母娘不劝着你赶过去，不重视你的婚姻大事，把你扯那儿喝酒，你什么朋友？说白了，就是因为在你的心目当中，你没有把他当回事儿，所以没什么好话说的了。不要把自己等同于那套房子，切记，房子虽然可以拿着，但是房子的价值和感情的价值不可以等同。就这样。还在那儿委屈啊？心里的委屈不就是为什么我哥们儿的那些女朋友允许我哥们儿这样，到我这儿就不行了呢？是吧？你去你哥们儿家里看过吗？你看过你那些哥们儿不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是怎么对待他们自己的女人吗？你知道吗？不就这么点事儿吗？所以以后千万不要拿什么工作啊、生意啊来借口这些。是的，涂老师骂你骂得好，是真要分手吗？真想清楚也不会来了。好了，剩下的时间你们沉淀一下，把自己心里最想说的话说出来，不要拿房说事儿，不要以物说事儿，不要拿生意说事儿，就说点你们俩心里最想说的事儿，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60。我知道我现在对你是确实没有以前那么关心和体贴。其实我想跟你说的是，我没有把房子和你画了等号，我房子没有卖，我只是挂着了。我不会让物质东西玷污我自己的爱情。我对你以前爱过，现在不爱了。房子我不会要的，我也没有卖掉。不是说没有人买，但是我真的无法接受你对我这些年来的改变。我觉得再一味的继续下去的话，就没有任何意义了。你再考虑一下吧。唉，还有一次帮助的机会，你要还是你要？我要。A. 求助现场的观众 ，B. 倾听第三方的声音 ，C. 再次的求助爱情导师。你的选择是 A. 求助现场观众是吧？你想求助现场观众什么呢？他就是想分手，我觉得是不是还可以继续？男生大概想问的是说，如果你是他的家人，你们会选择跟他说原谅我这一次，给我机会吗？如果给，请选择赞成；如果不给，请选择反对。各位，请选择。现场有31.58%的观众朋友该给，68.42%的观众朋友觉得不该给。我们听听大家这个该和不该背后的理由是什么？我投的是不该给。为什么？反正我感觉就是不该给。啊，就是感觉是吧？对对，没理由是吗？没有理由。来，您的选择是什么？女同志给小伙子一次机会吧。为什么？挺不容易的啊，不容易。挺不容易的，建立一个感情。女性的好多思维都是这样的啊，那传统女性的好多思维都是这样的。我感觉那个女孩对男孩还是有感情的啊。你不要房子，你这么一说，我就觉得你可能还是觉得内心的来说，那男孩对你忽视了，真正的想要的还是那份感情，对吧？再给他一次机会吧。啊，这很奇怪啊！这一采访的时候，怎么觉得给机会的概率突然就变大了呢？这样的经历其实人生有一次，我觉得也是一个财富。你想想，如果真分手，你应该做一些什么？来，两位，请交换箱子。来，请关门。
接下来我们来看他们自己的选择。5、4、3、2、1。精彩节目稍后继续。5、4、3、2、1，请开门。来，面对镜头跟他说话。你现在走了，我不知道说什么了，但是我希望我下去之后，我会继续去找你的，走你的人生之路吧。祝你幸福，秦飞。